哎呦，对，我那个过境。我们作为一个山里面长大的孩子啊，都说山里面住着神仙，尤其是我们仙居神仙居有两个地方特别印象比较深刻的，一个就是那个天柱岩，都有传说说上面有白胡子的这个老神仙在上面钓鱼。第二个呢，就是在它的对面有一个800多米高的那个悬崖，我们叫做围枪蝌蚪，说上面有天书。所以呢，小孩子就非常的好奇，说如果你能读懂这个天书，你就能成为这个神仙。我们都仙居嘛，仙居都说神仙居住的地方，然后可能外面的驴友都会经常过来说仙居山好水好，然后就经常会组织一些人然后到我们这边。仙居这个地质地貌呢，它是叫做火山熔岩和火山流纹岩，悬崖峭壁比较多，雪壁千仞。那么用我们这个国人的审美观来说，这个很漂亮，所以呢，就是周围的周边的人他都愿意到仙居来旅行。我们山里面长大的孩子从小就在那里同那个悬崖峭壁打交道比较多的，无意之中就爱上了这个攀岩运动。也就是说有一种心理，我们攀登的人攀岩的人就有一种心理，就是挑战极限，没有人上去的地方我们就想挑战一下，尝试一下。那么在登山的过程里边，就有好几次就碰到了人家被困受伤还迷路需要救援。那么这样子搞了几次以后呢，觉得是不是我们就干脆就成立一个救援队，一边自己可以登山，一边又可以帮助人家。那天是早上去的，我们三个人绕着这个范正岩先到南边啊，绕过四面都是没有可爬的地方。那个时候呢也俗语初生牛犊不怕虎，是我因为在爬山的时候经常也是路过这里啊，脚下经过，什么时候去上去看一下。他经过这个努力以后呢，人是上去了，但是他被困在那个范正岩的这个中部了，上不着天下不着地。我带着头灯，我用这个头灯往范正岩这个岩壁上面照射的时候，那个应接飞也在悬崖上面，用这个头灯和我对了一下光，打了个回应，然后我就喊，我说33我来了。结果呢他就说其实你来了。然后我就问他现在我应该怎么做，你怎么配合，他结果都没有回应。那么那天晚上呢，我们花了很多时间，到半夜12点左右的时候，
我成功的就是上到了他被困的那个位置。后来啊，这个救援成功以后，我说问他，我说刚才我同你喊话，为什么你后来就没说话呢？他说我当时看到你来呢，心情激动，他说我就说不出话了。我觉得如果他不来，我在上面可能那天晚上要冻得有冻半死，对吧？不管怎么样体力消耗也很厉害，那我下不来啊。所以说我觉得那个救援挺有意义，所以我后来我也加入救援队。用他自己的话说，我这个命是救援队给我们捡回来的，我要用自己这个捡回来的这条命去救更多的人。因为我曾经遇过险，我知道那是什么味道，对，什么感觉，有多危险。所以说我们就是说一直在干着这样的救援的那个事，这个事情。我们这个救援队呢是成立于2011年，开始的时候登山的人挺多，那么要成立救援队的时候大概也就志同道合的也就7-8个人。当时讲的想的就是很简单，就是有时间我们就去救援去登山，别人需要帮助的时候我们就帮人家。水性的方法各个包括水性的熬锅，国人等国人谢谢国人协会中一下好吧。我可做协会吧，我可做能点过我居委农村体家庭也试过一组。对甲基测试，对甲基测试，收到请回答，收到请回答。谁没收到？何丽收到。赵伟收到。我们因为本身是登山爱好者，就是攀登的装备是有的，那么成立救援队以后就是逐渐认识到那个救援同登山是不一样的，救援需要更专业的培训和装备。开始的时候呢，我们就是自己出钱，大家自己出钱买装备，那么后来那个政府部门和社会对我们进行了帮助和支持。开始的时候我们叫山地救援队，我们把自己局限在这个山地救援这一块，因为我们是登山爱好者。那么现在我们的队伍名字叫应急搜救队，那么现在有队员200人，一线队员有30个，有3条搜救犬，还有2辆救援车，作为一个省级分队存在。下个礼拜我们就要到北京去参加中国红十字总会的培训，我们将会成为中国国家搜救救援队的一部分。12月2号的晚上，浙江新区市民郑先生因为索道绳索断裂而被困在100米高空，当地的应急救援队立即赶赴现场进行营救，但是呢，险峻的地理环境让救援困难重重。好的，我们正在集合队员，马上出发。我接到那个我们仙居县消防大队大队长他的电话，说消防公安都已经在现场几个小时了，那么现在呢就请求我们救援队前去支援。好，走。那一次救援是队长亲自给我打电话的，他说有一个就是救援任务，他说可能难度比较高，风险系数也比较大。往那凉开，往那凉开啊！它这个索道是这样子的，它是两个龙门架呢，是300米，而且它这个被困的位置呢，刚刚好在150米左右。它是在一个狭长的这个峡谷两端。后来我们定下来就是一个人上去，就是一个人做保护。那么我觉得在这种情况下，我作为队长，那个应该义不容辞，应该协商。由于我们李队长的技术也比较好，比较全面，那么我就请他给我做那个主保护员。当时这个绳索呢，多少大我也不清楚，队长了解过的。我问他这个能承受多少，他说5吨。根据倍率算起来，如果是静止的话，安全是有保障的。但是人在救援过程里面他是要动的，因为瞬时的这个力量有时候可能超过静力的2倍，但是我们如果不上去救援的话，他这个被困者他可能就被冻死了。那么所以这种事情呢就是也很两难的。
要下山才有。放个速度，一秒钟一米。只是听我在讲，我慢我马上就停。好，我慢就慢，我停就停。啊，好，开始。行，来。好。放的时候，我们用滑轮，隔四五十米挂一个滑轮，就是把这一根牵引绳把这个人放下去。因为如果用竹索直接挂在上面，往上的话，山里面很近的，哗哗哗哗哗哗哗，这个钢索响声很响，好像震动起来一样。我上去以后啊，那个经过了大概半个小时的操作，那么我这个顺利的滑行到这个被困在这个位置。那么作为我们来说，第一个就是要了解被困在那个有没有受伤，他这个情况怎么样，然后要安抚他，把我们救援的这个计划告诉他，请求他来配合。那我上去以后呢，就看到被困者啊的冻得不行，浑身发抖，这个人也站不起来了。在这种情况下，我给他做了保护，然后就经过了多次的尝试，给他穿上那个救生腰带，穿上去以后，根据计划给他被动下降，下降到那个山谷的底部。当他顺利的下降到山谷底部的时候，我到那个时候我才真正的松了一口气，这个救援我觉得是成功了。温州的朋友，温州的朋友，海涛。哦，你上那个救护车去看一下，检查一下。哎呦，好了。当时呢，就是我顺着那个钢丝索，这个主钢丝索下来以后，就接近他的时候呢，大概有个50公分的时候，我就停在这里，然后呢，我就问他，我说你叫什么名字？哪里人？你不要紧张，我到了这里你是安全的。大家一听说救援成功，真的是非常开心，非常高兴。实际上面我是被队员打动，他们也很不容易，他们更不容易。我们救援了这么多年，200多次，我们收获最多的就是谢谢。一个队伍里边，他30个人，我们救了他其中的一个，他30个人都会连声对我们说谢谢，而且是发自内心的，所以我们收获谢谢是最多的。我救援你老来了，我你老来了，谢谢感到光荣。我们坚持了这么多年，总是有很多这个感动人心的这个事情，使我们能够坚持下来。我们坚持下来不是钱，我觉得是有感动的瞬间，无论这个救援是成功还是失败。喂，指挥中心，我是方正。